作为父母，你不要去指点子女的人生。现在的年轻人，他想要的亲情，就是你支持我的选择，你理解我内心的欲求。当我痛苦跌落的时候，你能够接住我。这一代年轻人在进步，家庭不跟着他进步，他就会感到很痛。正确的断亲，是为了保护后面的一代一代的中国的孩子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华东政法大学文博书院，年轻人会把我叫网络妈妈。这一代年轻人自我意识在旺盛的成长，对个人权利、个人自由、个人选择有了更高的要求。我觉得这是时代的一个健康的进步，但我们的家庭文化还停留在前几代人的那样的一种状态。像鲁迅先生说，你不要自视为子女的恩者，作为父母，你不要去指点子女的人生。这都是100多年前说的话，很多父母还是没做到。家庭不跟着进步，他就会感到很痛，所以他采用了最悲壮的一种方式，断掉。我想引导年轻人正确的断亲，不是跟父母断绝关系，而是跟不合理的家庭伦理文化断绝，是为了让亲情维持且变得健康，保护后面的一代一代的中国的孩子。很多人认为说现在这一代年轻人非常冷漠，非常自私，其实他们对亲情的要求是很旺盛的。他要的一个亲情，就是你支持我的选择，你理解我内心的欲求。当我痛苦跌落的时候，你能够接住我，而不是说只是给我指责，然后给我控制，用你的经验或者说你的想法来规训我的人生。如果家长是基本是通情理的，适当的怼是应该的，不要伤及对方的自尊。平常就要建设一个慢慢的怼的一个工程。父母或者说长辈提出了一些不合理的要求，告诉对方，你这个要求或者说你这个观点，我坚决不接受。一定会有冲突的，但这样的冲突必须有，它就是个短痛，它可以防止后面更长时间的互相的伤害。我有个词叫阳奉阴违，年轻人要知道这是他的认知局限，别跟他辩论，你就让他一步好来。但是假如父母是中毒太深了，可能需要拉开一些物理上的距离。你有很多经验都是失效的，家长要随着孩子的长大，也要学会独立。一方面说我孩子你应该独立，但是你每天给他进行监控，一天要给他打多少个电话，希望他汇报，实际上是你没独立。就是社会的就业状况不好，大家一定会降低对人生的期待，去寻求最稳定和最安全的。但你要知道风险。在我读小学的时候，那个时候能进工厂是最好的选择，因为它是铁饭碗。后来的时候他们就迎来了下岗潮，他们是相当无辜的，一点点应对风险的能力都没有，求稳求安全，但你千万不要停止自我的生长。我就是要看看我的人生当中还能发生什么，我能应对什么，期待着好的事情，也随时准备着不好的事情，人生就能往前。还是向往给学生讲课，你给他讲文学作品里面的爱情，他们也是最爱听的。但现在的这一代年轻人对爱情的判断会更清醒。我要尊重我自己的体验，关系让我不舒服我就不要了。你看前几代人他是会把亲密关系搞得很混，见了2次面喝酒大家就是兄弟了，害怕寂寞，所以我赶紧谈个恋爱吧。承袭的中国很古老的一个概念，人脉要广，亲密关系要多，其实很多是个伪亲密关系。那现在的年轻人对亲密关系进行了精简，我没必要为了排解寂寞去冒险开始一段不合适的爱情关系，变得更纯粹。各自独立，互有边界，但是有共同生长，还要互相支撑。你如果有这个体验，这份感情是对的，就是你跟这个人在一起，你觉得自己很好，而且你会觉得自己越来越好。爱情的力量在于哪里？我们会激活自己各自身上最好的东西，